但间谍游轮惊现事发地点，它的出现又能否让复杂的案情带来转机？瑞典搜寻潜艇出动王牌武器，究竟是真作秀还是假着急？因一艘神秘潜艇而引发的无头悬案，敬请收看。我们讲说到隐身武器，在节目当中我们说到很多大家都觉得不足为奇了，你包括能够躲避雷达的隐身战机，像我们刚刚说的歼31美军的 F2 等等，那么再到可以降低噪音的隐身舰艇，相信很多军迷都是有所耳闻。但是您可能不会相信，就在前不久有这么一艘非常神秘的潜艇，不仅说躲过了所有高科技的侦察手段，而且说连肉眼展开的地毯式搜索都拿它无济于事。那么这样的隐身效果算得上是前所未有了。那么一场因为一艘潜艇而引发的无头悬案也就此拉开了帷幕。2014年10月19日，瑞典南部海域突然变得热闹非凡，护卫舰、直升机以及数百名瑞典海军聚集于此，壮观的场面酷似一场颇具规模的军事演习。然而让人没有想到的是，这支瑞典海军并不是在训练，而是进行着一场瑞典自冷战之后最大规模的军事搜索行动。就在2天前，瑞典军方发现，在距离首都斯德哥尔摩只有50公里的波罗的海海域疑似出现外国水下活动，随即出动军舰、直升机派往相关地点进行搜索。几个小时之后，瑞典媒体就给出了一个惊人的答案，称此次侵入瑞典海域的神秘装备应该是一艘来自俄罗斯的潜艇，原因是瑞典海军刚刚截获了从俄罗斯海滨城市加里宁格勒发来的紧急通讯信号，内容应该是一艘潜入瑞典海域的俄罗斯潜艇陷入困境。对于外界的质疑，俄罗斯国防部在10月19日发表声明，否认俄罗斯潜艇在波罗的海发生事故，并指出俄罗斯海军的潜艇以及水面舰只正在根据计划在各水域执行任务，没有一艘出现计划外的状况，更不用说事故。就在双方就此事发生争执的同时，瑞典军方再次爆料，称一名线人在19日上午拍摄到这艘闯入瑞典海域的神秘物体，并在记者发布会上公开了这张照片。照片显示一处海域的确出现了不明物体，模样像是一艘浮出水面的潜艇。按照线人的说法，在他拍完照之后，这艘神秘潜艇便消失了。那么在这儿咱们不得不提到的就是整个事件当中的嫌疑人，就是短片当中提到的俄罗斯。那么面对瑞典这样的指认，俄罗斯不但矢口否认，而且说这样一个神秘的潜艇其实是源自于荷兰。针对各方对所谓的神秘潜艇归属的猜测，俄罗斯国防部消息人士10月20日表示，俄罗斯小型或超小型潜水艇不可能出现在瑞典海域，因为俄罗斯海军战斗编队中根本就没有这种潜艇。不过让外界没有想到的是，俄罗斯在一番解释之后还向瑞典提供了一则新的线索，那就是这艘神秘潜艇可能属于荷兰海军。原来就在事件发生一周前，隶属于荷兰海军的布鲁因维斯号柴电动力潜艇恰巧就在距离斯德哥尔摩不远处进行了实战演练，而这艘潜艇也刚好属于小型潜艇的范畴，与瑞典线人提供的照片有几分相似之处。让荷兰军方没有想到的是，布鲁因维斯号柴电动力潜艇在波罗的海进行实战训练期间竟然遭到了俄罗斯的监视，从而让俄罗斯找到了洗脱自身嫌疑的最佳机会。面对俄罗斯的指认，荷兰海军回应称，他们承认布鲁因维斯号潜艇的确曾在事发地点附近进行过例行训练，但瑞典正在搜索的神秘物体绝不会是荷兰潜艇，因为布鲁因维斯号潜艇10月17日没有在瑞典水域停留过，目前该潜艇正在爱沙尼亚的塔林。与此同时，瑞典军方也在第一时间为荷兰潜艇出示了不在场证明。瑞典武装新闻处表示，布鲁因维斯号潜艇出现在这一海域是因为与瑞典海军进行了联合演习，该潜艇是在演习框架内出现在波罗的海，没有迹象显示该潜艇擅自前往事发海域。
那我们看到，尽管说这几个国家相互的推诿，吵得挺热闹，但是目前还不知道呢，说这个案件的元凶他究竟是谁。那么就在这个案件看似已经陷入僵局的时候，有一艘游轮的出现，使我们看到了案件的转机。据英国媒体19日报道，俄方否认潜艇在瑞典进行任何军事活动，但这样的说法无法让人们信服。外界更相信，这是一艘俄罗斯小型潜艇遇到了麻烦，而一艘大型间谍母舰已被派去救援。原来就在当天，一艘悬挂利比里亚国旗的俄罗斯游轮康科德号出现在瑞典海域附近。按照英国媒体的说法，这艘游轮原本应该驶往丹麦，但连日来却一直在瑞典海域游弋，似乎在寻找什么东西。更有媒体猜测，该游轮可能是一艘间谍母舰，内部装备了水下搜索设备。近段时间，该游轮甚至关闭了应答器，与外界失去了所有联系。另有西方分析师表示，这艘神秘潜艇上的士兵可能已经游泳登上了某个小岛，并藏在林子里等待救援。如果潜艇被放弃，或许已经装载了炸弹，24小时后就会定时引爆。因此，这艘间谍游轮不是在寻找潜艇，而是在寻找落难的士兵。有关间谍游轮的说法没有得到瑞典与俄罗斯军方的回应，就连两国的媒体都没有借此事发表过多评论。有分析指出，由于西方媒体对于神秘潜艇的猜测过于夸张，因此很难得到外界的重视。那我们讲，就是这样的一张照片引发了一个军事上的争议，那瑞典海域是不是真的游进了这么一艘幽灵潜艇呢？我们接着往下看。10月24日，经过了5天的搜寻之后，瑞典军方宣布取消在首都斯德哥尔摩附近海域搜寻一艘疑似潜艇的行动。据了解，瑞典军方为此次搜寻行动已经花费了近300万美元。而这5天来的搜索，除了让波罗的海掀起了一场备受关注的军事风波之外，再无其他收获。为此，美国媒体第一时间站出来为瑞典解围，称找不到神秘潜艇有情可原。报道指出，在波罗的海寻找一艘潜艇绝非易事，因为这是一片相对较浅的海域，还有一些小岛分布。主动或被动声纳要想获得最好的声效图像，需要在大型舰艇下拖曳长达几千米的探测器。但是瑞典受地形制约，只能使用长度较短的探测器，虽然也能有效实施探测，但很难分辨不同的物体，定位精确度相对较差。这则报道还预测，即便瑞典再继续搜寻下去，也很难找到潜艇的下落，因为在这一水域有太多的地方供潜艇藏匿。我们讲，目前来说，整个西方和俄罗斯之间的这个口水仗，或者说舆论战争方面的话题，无疑又加大了一些砝码。但不管什么原因吧，这个事件最终也算是告了一段落，但仍然给俄罗斯很多思考的东西。你比如说，现在波罗的海是不是已经成了俄罗斯周边的又一个是非之地？瑞典在波罗的海紧锣密鼓地搜寻神秘潜艇的同时，波罗的海上空也上演着一场触目惊心的空中博弈。据北约22日证实，当天下午，一架俄罗斯120型侦察机从俄罗斯波罗的海海滨城市加里宁格勒起飞，首先向丹麦方向飞去，结果被丹麦 F-16 战机拦截。此后，这架侦察机向北飞行，接近非北约成员国瑞典的领空，遭瑞典军机拦截。俄方侦察机掉头继续向南飞行，大约4个小时之后飞入爱沙尼亚领空不到1分钟，随即被从立陶宛起飞的葡萄牙 F-16 战机拦截。按照北约的说法，这架俄罗斯侦察机进入爱沙尼亚领空大约600米。与几天前神秘潜艇事件不同的是，此次俄罗斯侦察机抵近北约领空遭到了北约方面的正面抗议。不过也有媒体表示，600米对于任何一架侦察机而言，最多只需要2秒的时间。这种误差被北约定义为冷战结束以来最严重的一次侵犯，的确有些夸张。有媒体还注意到，如今的波罗的海已因为俄罗斯与北约的对峙变得十分热闹，而近日来的2次敏感事件都围绕着一处特殊地域，那就是俄罗斯的加里宁格勒。从瑞典大规模搜索神秘潜艇，到俄罗斯侦察机抵近北约领空，
波罗的海的每一处位置似乎都有可能成为下一次军事对抗的爆发地点。而北约与俄罗斯在近段时间的暗中较量更让全世界绷紧了神经，如今双方都未拿出和解的最佳办法，但可以肯定的是，发生军事冲突一定是所有办法中最坏的。